终于做了大名鼎鼎的流泪吐司，真的太松软，太好吃了。这个吐司的口感真的就像棉花一样的松软细腻，配方里没有加入过多的糖，但是细细咀嚼能品尝到咸中带着一种天然的甜润感，在甜中又能品出非常浓郁的乳脂香味，你的舌尖是可以感受到这个口感层次递进的变化，真的强烈推荐大家一定要做这个吐司。流泪吐司最好是用凯瑟琳面粉来做，成品的效果会更好，但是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依然可以做这个吐司，因为这个配方用什么面粉做都会很好吃。那今天我就来告诉大家怎么可以把这个吐司做到最好吃。提前一晚把老面和中种面团给准备好，这两个做起来很简单，分别把材料放在一起揉匀就可以了。除湿机3档揉5分钟就好了，揉匀以后在室温下发酵30分钟，然后再放到冰箱里冷藏发酵1晚上。发好的面团扒开，里边是呈这种丰富的蜂窝状的，老面也是一样的状态，发到这个样子就可以揉面了。配方里有一个特殊的材料酪乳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这里我们可以自制一个酪乳。做法很简单，在牛奶里加入白醋或者柠檬汁，拌匀静止10分钟，等10分钟以后酪乳就做好了，这就可以用来揉面了。看出来没有，这个酪乳质地和酸奶是差不多的，我特意测了一下它们两个的 pH 值，差别不是很大，所以如果有酸奶的话，也可以换等量的酸奶。我也分别用它们都做了这个吐司，因为量不大，所以没有吃出什么差别。按理说应该酸奶会更好，因为酸奶发酵过，里边含有乳酸菌，做出来风味会更好一些。然后就把老面、中种面团和煮面团的材料一起放到揉面缸里，我是先用3档揉1分钟，然后转5档揉了14分钟，加黄油3档揉5分钟，又转6档揉2分钟，总共用时20分钟揉好的。但是由于大家用的面粉可能会不同，这个时间只能做一个参考。第一阶段你可以先揉10分钟，停下来看一下，如果还是比较湿黏，再加3到5分钟。这个面团揉好以后特别的软，手感也特别好，有一种特别嫩的感觉，就好像婴儿的小屁屁那种感觉。这个形容我真的一点都不夸张，你做了就能体会到我说的这个感觉了。然后这个吐司强烈建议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做2次擀卷，因为其实吐司的整形方法有很多种，不同的方法会呈现出不同的口感。这个吐司本身是非常软的，你认真的做2次擀卷以后，成品是松软又挺拔，那吃起来也是松软又 Q 弹的。然后因为气排的也比较多，所以口感也会非常的细腻。当你吃到嘴里的那一刻，就能体会到棉花般的口感了。擀到这个气泡都堆在一起的时候，可以把面团往上稍微拉一下再擀。擀面的时候不要太用力，轻柔的擀，也不要为了想把气排干净，反复没完没了的擀。这样的话，面筋会被擀得过于紧绷了，还有可能会破坏面筋。如果过于紧绷，烤的时候可能会像特香包那样侧面会炸裂，那成品就不那么好看了。像我的擀卷就是上下来回2到3次就可以了。我现在没有特别追求一点气孔都没有的组织，反正就看你喜欢什么样的口感吧。我觉得口感还是要排在第一位的。最后发到9分满，表面刷牛奶，然后放入烤箱。我是用上火160，下火200度预热的烤箱。放进去以后，我把上火调到了最低60度，下火还是200度烤了30分钟。这个面因为特别的软，所以时间相对的比其他吐司延长了一点，还是要给它烤透。要烤不透的话，一出炉侧面就会凹陷了。我的烤箱是卡式 750S， 同款的小伙伴们可以参考。这个烤箱烤吐司的时候，上火是可以调到最低的，低一点上色慢一点，它能长得高一点。如果上色太快，放进去以后表面马上定型，那有可能会影响它长高。看这个吐司拉丝效果真的特别好，就是你捏它的时候，你就能感受到它特别的软。如果要切片的话，建议密封放置1晚上再切它，不然真的不好切。看这个稍微一压就软到它腰，根本就切不好。放到第2天吃会更好吃，刚烤好，酵母的味道还没完全散去，会影响一些风味的体现。经过1晚上的熟成，所有食材的风味就都会体现出来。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强烈推荐大家试试这个吐司，真的非常好吃，期待着你们的作业哟。